你看，这太稀了，再加点玉米面。哦，少放点，你明天吃啥？多放点吧，俺怕睡到半夜孩子又该饿醒了。那后天都吃红薯啊？今天不是过年吗？多放点。那过完年咋办？哎呀，你别放了，你这放下放下，不当家不知道柴米贵。陈心玉的过年礼物，你叫大翠儿啊？叔叔，过年好！哦，好，好，好，过年好！大翠儿啊，你把馍给他们了，你吃啥呀？俺家还有。这孩子，过年好！哎，过年好！哎呦，过年好，过年好！心玉，过年好！啊，大嫂，过年好！给叔叔婶拜年。叔叔，过年好！快给大爷大娘拜年！大爷大娘，新年好！这俩孩，这俩孩乖了，乖乖乖乖，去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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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吧去吧！王一哥啊，这啥意思啊？你的意思，一块过年呗？你啥意思？你觉得不中啊？本来就是一家人，后牛所有的乡亲们都是社会主义一个大家庭的人。你说来，一块儿过年，来高兴高兴，来不及了，来来来，看着，哎，一毛烧都拿来了，咱哥俩就好好喝一个，快快，一会儿我拌个凉菜，咱一块儿喝几杯。哎呀，爸妈，啊，大爷大娘，过年好。这位是谁呀？他是来咱家照相的。妈，过年了，照个相呗。这孩子拍什么照？拍照，心玉在屋里呢，赶紧去玩去。你是照相的？对，我是这个咱们县里过来的，然后趁过年这不休息吗？各村照个相，什么全家福啊，个人照啊都有。那照一张多少钱？不贵，两块钱一张。两块。这也太贵了，俺可照不起，你请回吧。童话，照可以。猫我，哎，别这样呀，我小本生意。你看你们后牛跟前牛也不一样啊。我刚才前牛过来，四个角角都已经照完了。这王老耿一高兴，还多给了我一块钱。去吧去吧，你去到前牛去吧，去到前牛去。来来来，来这样，商量一下，我呢。免费给你们一家人照一张全家福，还中吗？免费？对，免费，不要钱啊！我这一天也没吃东西了，你看，给我口饭吃。哎，这中，这中，这中，中！这行这行，照相照相，孩子们快出来照相照相了！来，一起排好队，排好队，来，露出笑脸，来，这边的小朋友，来，往这边移一下，好不好？来看这里啊，看镜头，来，我开始拍了啊，来，准备好，一、二，不要着急，稍微一等。刘根，我是村主任，听我的，你站到我这儿，我必须跟孙冬花站在一起照一张相。过来。我俩必须站在一起。嗨，你这中不中？咱俩照。来吧，好，都准备好了啊！来，一起露出笑脸，来看这里啊！来看这里，小朋友，来，一二三。万钱，哎呀，万钱啊，
没事儿，弄他干啥呀？这都是俺爹留下的，看来又要重操旧业了。那个时候，他带着我走街串巷，挨村挨户的跟人家剃头，我都觉得丢头。 那时候我还想，就是要饭也不能给人剃头。哎呀，真是怕什么来什么。后来修大堤的时候，我就一边搞文化创作，一边给人剃头。我那时候大堤赞歌发表以后，那是名声大振，声名鹊起啊！我就把这扔下了，这一扔啊，就是十几年。 媳妇儿，要不咱们呢边剃头边创世纪，你跟着我中不？中，俺这辈子什么都听你的。你说走，俺就走；你说留，俺就留。反正你去哪儿，俺就去哪儿。不过俺有个条件。 咱得靠手艺吃饭，饿死咱也不能要饭。是，饿死也不要饭。哎，万贤，那咱要走的话，是不是跟同花打声招呼啊？虽然都是混牛的人，到现在也只能个人顾个人。他都快饿得半死了，哪有时间顾得上咱们呢？ 快坐，快坐，快坐！小陈啊。
这是你爸呀，先去给你买的花生。来，快坐下，吃点花生。坐。啊，老妈你也坐。哎。坐。哎呀，晨儿啊，你爸跟你妈挺好的。妈，都挺好的。那就好。你愣着干嘛？赶紧给爸妈倒水去。哦，哎，那点重，那点重，新姑爷上门，哎，我来，没事，来，我来，习惯了。你看人小陈多好啊，老实厚道，你可不许欺负他啊！我可没欺负。来，来，我们自己来吧。好，慢点烫。哎，坐。哎呀，李六根儿。你说你这姑娘那么厉害啊，她像谁呢？俺不敢说。你那意思像我呗？你说嘞。妈，爸，红英啊，对我挺好的，她呀，刀子嘴豆腐心。哦，就你话多。哎，妈，我弟呢？他最近相对象相的咋样了？哎呀，别提了，这对象啊，相了一个又一个。黄了四个，现在相的是第五个，人都不愿意嫁到咱们村儿，嫌咱穷。哎，呀，冰恒，哎，叔，回来了。哎，冰恒，哎，叔，咋就你一个人回来了？相了对象呢？哎，叔，你今儿去哪儿？我骑车带你去。不用。我到前边找你婶儿，和她一起去乡里看看新玉。啊，叔，见到新玉之后帮我弄好了。她是我们这帮年轻人当中啊最有出息的，这下你老该放心了吧？你快别这么说了，啥叫有出息啊？也就是个文书，刮风下雨的，啊，什么送送文件啦，端茶倒个水啦，还不知道什么时候能转正呢。哎呀，咱不说这个了，冰恒，嗯。你相的对象呢？没领回来啊？叔，这人家都不愿意嫁到咱们后牛来。为啥？穷呗。穷？哪个村的姑娘说的？老井村。啊呸！就他那个老井村，穷的兔子都不拉屎的地方，还嫌弃咱后牛呢？儿啊。丧气，你等着，迟早有一天，叔要带领着大家，把咱这后牛建设得富富裕裕的。我要让408乡所有的姑娘都跑到咱后牛来，你信不信？我信，叔，我非常相信。冰恒，听叔的话，找对象这事儿不要灰心丧气啊。叔在，包在我身上。行，我信叔。叔，那没啥事儿，我就先回去了。你路上注意安全啊。走了，叔。联系后牛，后牛才算牛。王大翠，你真是王大翠啊！陈新玉，你咋来这儿了？俺在乡政府帮忙，当文书。嘿，把你能的，出息了。就是个跑腿的。我听说你不是去风氏剧团了吗？啊，这不正等通知呢吗？趁着现在闲着没事儿，出来演演出，挣点钱，也不能一直让爹妈养着呀，是吧？今天让镇上请来了。真好，咱俩初中毕业以后就没见过了吧？可不是嘛。哎，你还记得那年咱在秉恒家过年，你还学雷锋给俺送馍呢？那都哪年的事儿了，你还记着呢？哎，我听说咱那些同学都结婚生孩子了。嗯，你结婚了吗？我还没有呢。你呢？我也没呢。我还没玩够呢。哎，那李秉恒会干嘛？
秉恒初中毕业就回村上了，我一直在政府上班，俺俩也很少见面。啊，哎，我该上台了，你这样你别走，在这听我唱首歌，一会儿我请你喝胡辣汤，好吧？哎呀，可能不行，今天来不及，我还有文件要去送。那啥，大翠，咱俩以后咋联系呢？看把你忙的，你还能联系我呀？你看你说的。那你 BB 机多少号？我就一个跑腿的，哪有 BB 机呀？嗯，那我有，你记我的。真的？嗯，太好了。哎呀，别麻烦了，你直接举手啊！12653579888，这是我的号啊。嗯，那我真呼了。呼啊 ，BB 机就是呼的，不呼干啥？你去吧。那我呼了，你可得回啊。哎，要不这样，你在前面加个小号01，我就知道是你了，肯定回。哎，老三，你别老拿孩子的花生啊，就干媳妇给老三拿两颗。啊，谢宝堂。我少喝点，金子。哎，记账啊。嗯，现成炒一炒吧。慢点，你看你就这起来。哎，谁？爹，回家。金来，你轻点，这孩子这干啥呢？不管好吧，别管我。我跟你说，天天在地里见不着你的影啊，跑这儿一杯一杯的，你哪儿挣的钱啊？跑这儿来露富来？快！哎呀！慢点！哎呀，这个，来，好的，来，慢点！哎呀，我一把，你干啥呀？男女授受不亲，慢点，慢点，哎呦，我慢点啊！哎呀，红梅，哎呀，桂英啊，想死你了，真是。万祥啊。这料子，哎，好，懂。这是你万钱书。哎呀，发财啊！你这小卖部还是生意兴隆啊？一般，人不少。哎，你还在怎么干会计吗？啊，还是会计。哦，那个宝印这头犟驴跟童花也还在。你看，说话呢，他俩好着呢，干得风生水起。哎，看你们两口子这装束，发了大财了吧？发财谈不上啊，那肯定是荣归故里。这个宝财啊，你这个小卖部生意很好啊。不过这边没利用起来啊，那就太好了。我呢，这回来正好带着致富的项目，咱两个可以谈一谈合作。啥项目啊？我的项目呢，其实就在这里。来，大把手给我抬下来啊！来，帮帮忙。哎，贵啊，慢点啊！哎，轻点啊！这个孩儿各方面都挺好，就这头发有点长，是不是？慢点。哎，慢，小心。哎，谢谢啊，辛苦了。万霞，你就搁这儿啊？搁这儿丢了算谁的呀？你嫂子啊。肯定丢不了，我放的不是一把椅子，放的是一个致富的项目。这个红梅，你把车钱给人结算一下。哎，宝财，来，咱们两个好好谈一谈。老三，交流，帮俺们把行李去。哎，行，帮帮忙了。先别喝吧，没事，这样那个开出去你喝了。哎，还有这，慢点啊。哎，慢点。耶，那瞅瞅的一笑，脸上还有酒坑，中，可中了。坐下。跟爸说实话，你是不是又心得住了？没有，爸，
那一天到晚跑来跑去的，忙得灰头土脸的，哪有功夫谈对象呢？没有就好，没有就好。你看，你看这个顾雅玲，是叫顾雅玲吧？雅玲，多富态，这身形，这体态，我一看就是个能出工分的主。你们好好相处啊。新玉啊，新玉，我跟你爸这次来啊，就是想见见这妞。去，你给爸妈把这妞给叫来，让爸妈好好看看啊。不中，那上班时间去找人家不好。就一小会儿，来了我俩一看，我俩马上就回去。哎，中不？快去！好。董桂兰。自己来看一下，这是谁？这俩不是一个人啊！不是一个人，这好像是前妞村王老耿的妮儿，王大翠呀、啊！你瞅瞅是不是？我，这，嘿，宝印。这妮儿长大了，模样没咋变。你看，你看，就是她。你记不记得有一年去咱家过年的时候，她拿着白面膜到咱家去，说是学雷锋那个。我没有啊，我没糊涂，我记着呢。那要是新玉跟王大翠谈对象，那也行啊。他爸是谁？前牛村的王老耿。他爸是谁？乡党委的副书记。那能一样吗？没有政治水平，你。王大翠，你对我们团了解吗？了解呀，咱们团以前经常下乡演出，到我们前牛后牛，我都是追着看的。团里的好几位老师都是我的偶像。其实我从小就喜欢唱歌跳舞，我做梦都想成为咱们团里的演员。王大翠，你知道吗？当演员可不是一天两天能连成的，尤其是咱们戏曲演员。你没有舞台经验，怎么进团当演员啊？我可以学习呀、啊，我不怕吃苦。我大舅就是个豫剧演员，我从小就受他的熏陶。嗯，我相信我只要肯吃苦，愿意努力，虚心跟各位老师学习，我将来也能成为一名合格的演员。哦，舞蹈我们看了，身段还可以。我们想听听你的嗓子如何？你都会唱什么歌啊？唱歌我最拿手了，我会唱豫剧、民歌、流行，你们想听什么？桂兰，哎，快快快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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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林月，人。哎呀，我来介绍一下，这是顾雅玲同志，这是俺爸俺妈。叔婶儿，你们好。都好，都好。好。新玉啊，你瞅在这儿干嘛？你赶紧招呼人家，赶紧端着端着坐坐坐坐坐坐坐。好，真好啊！来，过来。哎呀，小顾同志啊，其实我跟你爸熟得很，在乡里开会，我们经常碰头。叔，我爸说了。您人啊特别好，那爸真的这说刘宝印了？嗯，真的这么说的。哎呀，好，中中中中。哎，对了，婶儿叔，那饭菜是我们在食堂打的，快趁热吃了。还有鸡蛋，这鸡蛋啊是给您二老带回去入饭吃，补补身子。这妮儿来就来了，打上他东西呢。应该的，婶儿，客气得很。哎，坐。坐坐，哎，你们也没吃呢吧？啊，对了，行，你吃饭吧，妈。食堂这个饭可香了。你弄啥来？你让人家姑娘先吃嘛，你懂点礼貌行不行？你看这孩儿真是的。哎，叔婶儿，您别客气，我吃过饭来的啊。你吃过了？啊，那咱吃。哎，快吃吧，别凉了啊。哎，也不知道这食堂饭菜合不合二老胃口。能看看。能看看，这政府的饭还没吃，闻着就香。新月，你看啥书呢？第三次浪潮。哦。交流交流学习心得。哎。新月，你这书里都讲的啥呀？讲的是人类解放思想，摆脱禁锢，对未来人类冷静的判断和丰富的思考。哎，你讲话真好听，和别人就是不一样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喜欢听你说话。陈新玉，陈新玉电话来了。爹，哎呀，你说这孩儿，哎呀，看把他忙的。你坐坐坐坐坐坐坐，坐。哎，好，没事。喂，我是陈新玉，哪位？喂，大翠。解说，小玲，恁爸平时在家不忙的时候都弄些啥？叔，我爸呀，他可忙了，很少在家。即使在家呀，他也都是看看文件。那是应该的，乡党委副书记嘛，哪有不忙的？那个小玲，回去跟你爸说。就说后牛村的村主任刘宝印问他好，抽空让你爸呢到俺后牛也去转转，我呢要有机会陪他喝点。好嘞，叔，您放心，我一定啊原封不动的把您的话带到。这孩接个电话咋这么长时间？这还不。我跟你说啊，我刚到剧团来面试了。哦，那太好了，结果咋样？我个人觉得还挺不错的。跟你说正经的啊，我要是真能进剧团，过两天我们团就下乡演出，第一个就到后牛。
真的，太好了，那一定回去看。那咱说好了啊，不见不散，不见不散。到时候，我这还没说完呢。喂，喂，喂，人家都挂了，你还玩啥呢？这话都没说完呢。小陈啊，啊，谈对象了？啥对象啊？就是同学。同学，同学能打那么长时间的电话？哼，就是对象。俺爸俺妈呢？啊，叔婶看你忙，先回去了。哦，那你咋还不走呢？我不是想再跟你说说话吗？你小时候咋长这样啊？咋了？那照片里啊，就属你最好看。下午上班时间快到了，你快回去吧。新月，我喜欢你，我真的很喜欢你，可是你总是对我冷冷冰冰的，我不知道我哪里做的不好。你说我可以改的，你没有不好，是俺不好。雅琳同志，你先松开。我不想松。你松开呀、啊！我不想松。刘爸说了，你要是跟我结婚，他可以给你马上转正。咱俩都是现代人了，现在提倡自由恋爱，你咋还这观念呢？咱俩的事跟你爸有啥关系？跟工作就更没关系了。再说。一个男人要是把婚姻当成自己攀爬的工具，那他这一生都会为此付出悲惨的代价。我听不懂，可是我就是喜欢你。谈恋爱结婚那都需要有爱情，你爱我我知道，可是俺不爱你啊。你想想，就算咱俩结婚了，你觉得会幸福吗？请安静，喜鹊枝头喳喳叫，八方贵客都来到。今天啊，是美多美美发店开张的大喜之日，我的激动之情溢于言表。哎呀，你看书记跟主任来了，欢迎欢迎啊，欢迎欢迎欢迎。赵万新啥时候换媳妇儿了？那不就他媳妇儿吗？主任，你看见没有？经过我的巧手一捯饬，给他换了这个发型，连你都认不出来了。这就是我媳妇儿。孙书记好，刘主任好。你好，好好说咱后牛的话，说后牛的话就这。不，你这一捯饬啊，谁都不敢认了，还真挺好看。你看咱们村现在多好啊，这又有供销点儿，又有美容美发点儿，这大伙儿以后可方便了，对不对啊？对。就有一点啊，可不能太贵了。你放心，咱这个不但不贵，而且呢发型的种类和样式特别多。你看我媳妇长成这样，我一捯饬都这么漂亮。孙书记，你的底子好，我跟你一捯饬绝对更漂亮。你要是进来一趟，我给你设计个新发型。哎，师哥，师哥，你先别白活了啊！这事儿闹得不错。哎呀，恁都听我说啊，肖万贤干了个好事儿，将来咱们打个酱油啊，买个醋啊，剃个头啊，就不用跑到乡里去了。
咱们就到这儿来，是不是？谢谢谢谢。哎，改革开放好，咱就得走出去见见世面。咱要响应国家号召，支持改革开放，对不对啊？是。哎，这样啊，这个我刚才师爷说了，走在改革开放的春风里。这样，你们村委会能不能作为代表，先到我美发店，我先给你们做个发型，让大伙看一看，好不好？有请，有请，我可不去。谁想变成他媳妇那样？赶紧进去，我可没时间。今天不要钱，免费。对，今天免费。对呀，我没说你都免费，不是，我没说你们不要钱，这哎呀，这不得把我累的，哎呀，哎，我没说你。王大春，来，任师傅，来这儿。团长叫你呢。团长？团长在哪儿啊？在他办公室。啊，谢谢你啊。不干正事。一天到晚打电话，团里要是来了这个，好不了喽。团长，四号不错，嗯，那七号也不错。团长，您找我？哦，马大春，我们正在聊你的事呢。经过我们考试、面试，以及专家的评定，认为你基本符合我们的演员标准。所以经研究决定录取你我们团的豫剧演员，这是你的录取通知书。哎，谢谢。我考上了，是北京的大学。孩儿啊，你有出息，给我们老周家算是长脸了。好，爸，你别哭啊！爸，你别激动。爸，咱回家去，我妈还不知道呢。咱把这事儿告诉我妈。对对对，快告诉你妈去。我现在啊，去村委会一趟，把这么好的消息也给大伙儿说一说，传播传播，让大家都知道知道。行，爸，那你别激动了啊，我回家告诉我妈去。好的，这里拿着。哎，别激动了啊，爸，快快去。好了，爸。头花，老魏大哥，有事儿啊？头花，宝爷，你看看这个，北京科技大学录取通知书。周麦考上大学了，周麦考上大学了，后牛有第一个大学生了。我说乡亲们，周麦考上大学了。哎呀，爷爷爷，你看看看看，小伙子，大。哎呦，周麦考上大学了，快瞅瞅！哎呀，这是咱们后牛文化的大事儿啊！啊，后牛总共俩秀才，前有万贤，后周麦，长江后浪推前浪，了不起的下一代呀！哎呀，这把你扯上了，给我倒杯倒，先倒先倒。哎呀，对对，倒挺好，倒挺好，这将来录取的时候还得用。两位大哥呀，这周麦呀可是咱们村第一个大学生，咱们得好好庆祝庆祝啊！爷，你咋了？哭啥呢？我呀，我是愁啊。
孩子争气考上了大学，可是我没有钱，供不起他上大学呀。咱念不起，念不起呀。打个传呼啊！357988，加个01，回本机，谢谢啊！喂，忙啥呢？啊，好长时间不见了，怪想的哈！啊，不忙不忙不忙，啊，干嘛？可知道巨龙摆尾摔倒在家门前，人人都知道那个童年的好邻班，可知道赶破了群众追赶了几十年，几十年看出头啊，脚踩泥，不流眼泪流热汗，流热汗。人人都知道那个风沙和眼尖，可知道贫困和苦难已成为昨天，人人都知道那个当年的临头烟，可知道老窖的宏图咱正在实现，实现靠空汉，靠实干，靠实干。